我觉得这样的展示方式会比老师直接给直球来的有意思一些，既能看懂，又能够产生一种好像听懂中文长句的感觉。头脑里面都有四个字的口诀，叫做无中生有。各位老师好，我是在日内瓦和法国教中文，最近刚刚剪过头发的喵喵老师。我知道关注这个频道的很多老师都是自立门户，或者在一些平台上做一对一的专职老师。那在我眼里呢，上一对一或者是一对小组的课程，实际上是很考验老师的。学生的进步是我们最直接、最唯一的反馈。学生不喜欢就走了，用脚投票。教学质量怎么优化？授课水平如何提高？在没有常规培训、同行交流的情况下，都是靠老师孤军一个人去研究的。那我自己上私课的这一年半呢，学生生源总体上是很稳定的，老学生不断的续课，新学生在试听之后也会果断买课，这个真的是很大的成就感。但是很经常我有些课上不好，有些盐点真的很难讲，可能学生没有察觉，但是我自己心里知道上得很烂。因为我很珍惜跟学生之间的缘分，所以不想让他们失望。如果上了烂课，我之后就会马上进行一个复盘，想着怎么样优化可以让他们的上课体验感更好一点，同时也可以让自己的教学更加专业高效一些。所以2023年底，我要赶紧来出一期一对一对外汉语教学心得总结 2.0。那去年这个视频呢，我主要分享的是一些上课讲课技巧的心得总结。那这期视频我想来分享一下我的备课思路。那为了方便大家和我自己记住，我把我的备课逻辑总结为1+3+1的汉堡模式。想象一个汉堡，一就是上面的面包层，三就是中间的沙拉菜肉，另一个一就是底下的底座。那缺任何一个部分，学生在我们的课上都可能吃不饱或者吃不好。这个一呢，就是上面的面包，是一个看似随意但实际上作用很大的导入部分。每节课前我都坚持会跟学生做一个简单的寒暄，但实际上是结合语言点的一个导入。比如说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只能问啊，今天你怎么样，你喜欢这个吗？慢慢的我们可以问，哎，今天天气怎么样，昨天天气怎么样，上周末下雨的时候你在做什么等等，会让他有一个心理预期，就是每节上课前的这5分钟，我和老师的聊天都需要用上我最近学到的语言点。那如果聊到学生感兴趣的话题，你就可以再展开一些，这个就根据学生的性格来定。有的学生开朗一些，我们就多聊一点，有的学生比较内向，那我们就一来一回，有的时候主控，有的时候推舟，时间都控制在5到10分钟左右。对于初学者来说，一开始这个课前对话肯定是很有限制的，那随着我们这个内容的加入，一定会慢慢的像滚雪球一样可以越聊越多。实不相瞒啊，每次上课之前这种看似随意的问答，我都是拿小本本要提前记好的。比如说这样的小本子就放在屏幕前面，尤其是我得翻看一下我上周教了他什么内容，可不可以用在我们今天的这个对话里面。然后正式开始上课之前，千万别忘了给学生一个 plan， 一个计划。那在正式上课之前，其实在之前的视频我也提过，我觉得最好给学生一个很简短的但是明确的计划。哎，比如说告诉他，今天我们有3个任务，我们要阅读一篇文章，要学习3个语言点，学习5个新的生字词等等。你准备好了吗？你准备好了我们就开始。那刚才这个计划我一般会用中文说，如果零基础的学生听不懂怎么办？一开始第一节课，我觉得当然可以用他的母语来翻译一下，但是我更推荐的做法是用双语把我们这节课的课程内容简单的列在一页 PPT 上，那老师就可以用指针一边指着屏幕上面的这个翻译，一边用慢速的中文解释。那学生既能看懂，又能够产生一种好像听懂中文长句的感觉。我觉得这种视听造成的理解假象，对初学者、对汉语学习者来说的刺激都是很大的。尤其是我们这种每节课都会用到的惯例表达，一定要坚持用中文来说，不要害怕自己上课的节奏变慢或者学生听不懂。要记住慢速起步，高速起飞。我知道很多新手老师的心魔就是怕学生听不懂，一旦学生愣住了或者有一个简短的空档期，老师就会非常着急的想要翻译。但其实成人学生也并不一定非常欣赏这种做法，如果他真的在某个地方理解不了，他会用他的母语来主动问你，到时候我们再展开解释不迟。
寒暄过后，我们当然就正式开始上课，开始完成我们汉堡的中间部分。我相信比较有经验的老师在上课的时候呢，心里往往都会有自己的一个节奏，方便随时控场，根据学生的反应来调整上课的活动内容。为了做到这一点，我就把我的上课内容进行了一个模板化的整理。比如说这个公式里的三就是我上课主体部分的三个模块，我把它记忆为展示、识读和讲练。其实很多时候我们会把这三个教学环节混淆在一起，但当我介绍完这三个环节之后，我希望感兴趣的老师们可以拿自己的一节上过的课出来自测一下，是不是都同时满足了这三个训练目标。上一周我去日内瓦大学旁听了一节公共汉语课，那刚好老师是我的朋友，我就拿他在上课的时候讲的一个语言点来做例子，想的用法。第一环节就是展示想这个新的字词，新的语言点。 OK, 我把朋友想我说的想 Habit 吗？想 Ura Monkey。 那现在我会更倾向于使用一些不那么直接的展示法，我们可以出示两个它的母语句子加上汉语翻译，比如说 Du me manque 我想你， Je veux manger 我想吃饭。那如果他们学了你我学了吃饭，这个时候他们就可以自己推断出想的意思，而且发现想其实有两个意思，一个是我想念某个人的想，一个是我想要做什么的想。让学生尤其是成人学生根据他已知的知识和逻辑去推测，这种推理产生的记忆痕迹是更深的，展示的效果也是更高效的。还有一个方法叫听读推测法，我们可以找一段手边的影视混剪片段或者是短视频片段，视频内容里面有我们的目标语言点，然后让学生根据画面人物的情绪去猜想的意思。没有时间或者找不到影视片段的情况下，我们可以利用图示或者公式来进行一个推测。比如说一个句子，我想吃饭，想字标出记号，配上一张很饿的一个人的图片。第二个句子，我想睡觉，配上很困的加班熬夜的人的图片。我想赚钱，配上一张穷鬼。我想你，配上一个失恋的人。前三个句子的想是同样一个意思，第四个有点挑战，那学生要根据你给出的例句和图片来猜测这个想的意思。我觉得这样的展示方式会比老师直接给直球来的有意思一些，大家可以在评论或者弹幕告诉我你一般是用什么样的方法展示你的语言点的。好，展示完语言点就是识读环节。所谓识读就是让学生利用他的视觉听觉去熟悉这个新出现的语言点，让他开口说，形成一个他自己的肌肉记忆。也就是说要给句子给对话，让他去认得这个响字，让他说出这个响字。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准备一些对话，一些短句让他读呢？请你读一读这个句子，纠正一下他的发音，有点无聊，我们稍微加点花样。比如说我会让学生拿出两张小卡片，那分别写上，让他自己写，写上想和不想。第一个活动可以进行一个句式的填空，比如说一个简单的句子，天气很好，我想唱歌，我想跑步。学生要做的就是在想，在读想这个词的时候，举起他手里的这张卡片，思考的同时加肢体动作，配合视觉听觉说出来。第二个方式，你可以邀请学生观察老师的口型进行一个举字牌填空，比如老师用气声说话或者用动作来表演。好，老师刚才用气声说我想唱歌，让学生用两张卡片说两句话，老师想唱歌，老师不想跑步等等。也可以用第三个方式，非常经典的乱句重组，我们在一页 PPT 上同时放上主语想和他的动作，让学生根据他自己的生活逻辑去组成一个完整的句子。那通过这个环节实际上可以很自然地引入不同主语的复习和练习，以及还可以练习一下疑问句反问句。第四个方法可以根据一些图片或者对话来进行问答，比如说在这个图片上，他想去学校吗？你想吃这个苹果吗？老师就会觉得，哎，想这个这么简单的语言点需要这么多的环节吗？那其实这是根据学生的水平来定的，我呢只是用想来举例出所有可以使用的课堂活动和展示识读的方法。展示环节用什么样的方式，识读环节用几个活动，这些都根据学生以及老师自己上课的时间来调整。总之识读这个环节最最重要的就是让学生熟悉这个字，熟悉这个读音，当他听到看到的时候，他可以非常自然自信地讲出来。
而接下来这个环节叫做讲练，它的核心目标是要让学生用大脑来记住，在你看不到这个字的时候，你想说这个字也可以脱口而出。所以我们需要给他一些不同的情境，让他去练习使用这个中文字。每一次在备课这个讲练环节的时候，我头脑里面都有四个字的口诀，叫做无中生有。一定要让学生在情境当中用他自己的理解使用这个字，不是看，不是根据老师的要求去复述这个字。而在这个环节，我们是可以真正的去发现这个学生有没有理解想的用法，有没有存在一些汉语和他的语言之间的理解差异。那还是想这个语言点拿来做例子，我们可以设计什么样的情境活动呢？假设你的学生要组织他的一群朋友周末出去玩，那他就需要事先询问所有他朋友的意向，你们周末想做什么。如果是小组课，就可以让一个学生去问一圈其他学生你想做什么，其他学生都用想这个字来回答他，然后由这个学生来复述每个学生做什么，以及全班最后一起决定我们周末要去做什么。那如果是一对一的课，学生可以问老师，调查老师的喜好，然后做出一个建议。老师可以给出几张图片，虚拟的朋友嘛，展示这些人物不同的喜好，让学生做出一个决定之后，让他说出原因，他就会依次说啊，第一张啊，这个人他想做什么，这个人他不想做什么，所以我们周末做什么。类似的情境也可以是啊，刚好圣诞节要到了，这个学生要去了解其他人的心愿，然后复述出来。这个环节如果没有学过的词，可以让学生自己查嘛，也是一个让他主动拓展词汇量的好机会。在这个环节还有一个经常使用的活动，就是看图说话或者编故事。我们可以给出图片、四格漫画或者是影视片段，让学生用他自己的方式复述一下图中的人物，他想做什么，不想做什么。有能力的话也可以简单回答为什么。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老师非常重要的任务就是纠错。比如当学生说出我想饭、我想茶、我没想工作的时候，怎么样去纠正和解释他的错误。回来说汉堡中间的三，就是展示、识读、讲练。实际上第二个环节跟第三个环节在很多情况下没有被我们区分开来，有的老师设计了三个活动，但实际上都是识读类的，他没有进入到讲练这个训练环节。那这样一来，实际上我们授课跟学生的这个学习的维度就不太够，所以我们在备课的时候一定要清楚地区分开这三个环节。我们不妨做一个小小的测验，我举一个活动例子，也就是我这个朋友老师他在课堂上使用的一个活动，大家来判断一下，它是属于我刚才说的讲练环节还是识读环节。他跟大学生玩了一个造句炸弹的游戏，他给每个学生发放了一张 A4 纸，然后上面有一些词组，加上了拼音，太阳好大啊今天，然后学生轮流用想字造句，可以说我想做什么，我不想做什么，比如上面写着考试、唱歌、听歌、打电话等等，学生就依次说我想跑步、我不想考试等等。每一轮老师都提前在他的电脑上面设置了一个炸弹词，如果哪一个学生刚好造句的时候用到了他设置的这个炸弹词，这个学生就要在所有人面前唱一首歌，或者用中文介绍一下自己。那这样子一个很经典、很调动学生学习积极性的活动，那老师们觉得他能够达到的训练目标是属于识读还是讲练呢？在评论区告诉我。最后一个一，也就是汉堡的底座，就是下课之前的一个快速总结和课后的反馈。那下课之前，其实我自己一直坚持要用2到3分钟的时间帮他快速回顾一下这节课我们上的内容。刚才玩游戏玩得很开心，那现在要拉回来用逻辑思考一下我今天学到了什么。可以用提问的方式，也可以呢直接拉回首页让他自己再看一遍加深印象。然后课后呢，我也会根据学生的需求来制定一份作业或者笔记。有的学生比较忙，根本没有时间看我的笔记，我慢慢的就不做。具体这个课后笔记怎么做呢？我在上个1.0 视频里面其实有介绍过，大家可以回头去看一看。好了，以上就是我今天想要分享的1+3+1的模式。可能好多老师们会觉得，哎，给成年人上课不需要这么多花里胡哨的教学环节，太麻烦了。但我的想法是，不要嫌麻烦，不要害怕重复，永远要记得一个语言初学者的心态是什么样的。
如果我们在我们的上课时间内能够有效地把内容刻进学生的记忆当中，他下课也不需要花太多时间去复习的时候，这就算是我们课堂的一个小小成功了。好了，希望今天分享的这个1+3+1的汉堡模式可以帮助老师们更加清晰地去备课，处理自己的上课内容。上课越来越自信，学生越上越起劲。我的小本子里还记录了一些成员学生反馈说很喜欢的教学活动和课后作业，如果老师们感兴趣的话，欢迎给这个视频一个1键3连。我们这次就先到这儿，下期视频再见啦。